来上3个小光头，一口一个。必须加辣才过瘾。搂个大海螺，必须得一斤一个的。哦，这大屁股，这样吃不行，不过瘾。来个芥末，嘿，这个过瘾。我也给个关子。来，老哥，海鲜一小锅。爆个头。老铁，这个视频咱就不要双击了，头没了。我愿意用这2个大对虾跟你们换一个双击，行不行？就换一个。开喽！哇，这个还是个母虾。来点汤。这个留给你们。虾头。来喽！哎呦，我去！哎，亲口贝，哇！你看这小壳多漂亮。哇，太肥了啊！哇塞！打我！对虾，这样哥你们给大哥点个关机啊，点关注。海螺，哇塞，哇，来个红魔虾刺身，吃过的老铁给个双击，没吃过的老铁给个关注。这个是刺身用的。加点芥末，太过瘾了。
呦。